好，在疫情方面，美国最新宣布 COVID-19 的公共卫生紧急状态要延长到四月。对此，国内就有专家认为，台湾除了对中国入境旅客提高检疫程度之外，也必须要加强监测美国入境的旅客。而此外，医师黄轩现在也引用了国外的研究表示，在染疫之后，尤其是有长新冠的患者，在他们体内有一些器官可能会加速老化，而这些器官包括了肾脏、脑跟心脏等等，所以提醒大家还是要尽量做好防疫工作。Omicron 病毒不断演化出亚型变异株，其中 XBB.1.5 是美国现在的头号敌人，短时间内就成为主流病毒。为此，当局还宣布 COVID-19 公共卫生紧急状态延长到四月。而台湾目前并没有对美国入境的旅客采取额外的边境防疫管制，国内有专家呼吁要加强关注，是否会借由疫苗或是目前的口服药物而获得控制，这是我们目前正在观察一个大数据，一些防疫措施应该是必要而且是可行的。其实是不需要针对美国入境有特别的防疫的作为的，主要原因是说，即使 SBB 会进入到我们台湾的话，那我们也有一定的社区的防护力的存在。边境防疫面临新的挑战，而国内本土确诊数却连续两天降温，民众好奇，难道是这波疫情高峰已过了吗？医师邱正寻分析，现在疫情处于上下震荡的阶段，如果没出现更大跳脱 Omicron 的变异，在戴口罩防疫还有一半人口都已感染的状况下，推估本波疫情单日确诊数30,000例或许就是高点了。另外，医师黄轩则在脸书示警，他引用国外的研究指出，在染疫后，尤其是有长新冠的患者，体内某些器官有可能会加速老化，而这些器官主要是肾脏、脑和心脏，造成供氧能力不是这么的好，那很需要大量的血液，然后里面的氧气的供应的这些重要器官，心肺、脾肾啊，那当然就会造成一些很大的影响啊。虽说染上新冠多半是轻症，但长期而言对身体会造成哪些损害还难以估计。这是陈玲干的第一台报道。